开始吧。我们去的那家店叫大南洋，他们家的菜单看上去都很有食欲。点了一个这个小大拇指的这种面的凉惹的，我们点了一个豆浆咖啡，然后一个薏米水，灵魂交给。哦，很好看，两片小面包。哇，外面面包很酥脆，然后里面有黄油、花生酱，对，感觉有点点咖啡，然后是甜甜的，好好吃。哎，这个还真的有一点点淡淡的豆浆味。这个面包也快乐时光太短了。这个是娘惹面，哇，它这个汤很浓稠。满满的椰香，这应该是油条吧？是豆泡。这个灵魂鸡蛋你要不要拿走？你让它放在里面。昨天后来你那个荷包蛋给我之后，在那个汤里面你也吃那碗东西。鱼饼很 Q 弹。啊，我想起来了，这是木姜子油，它的酱汁做的比较稠，所以你的粉外面都可以裹满了，一口都是满满的酱汁味道，太香了。这薏米水上去感觉很清爽，带一点点的甜味。来了，囡囡，这面包太好吃了，我们又加了一份。然后这次我们加了3分甜心币换了一个厚面包。前台点这个面包的人超多，我看他一直在做。然后我刚才看到这里面上班的小哥饿了也就去拿一片这面包吃。He's like a 27. I work to like do. 好久没喝到可乐，太爽了！这个是我们的午饭，芝士球，外面撒了cheese粉，里面包的是芝士，外面是脆壳嘛。好香啊！它好像还撒了那个梅子粉，有点酸酸的，然后。它里面的芝士和外面芝士居然是味道不一样的，好好吃这个东西。外面那个粉我吃到了奇多的感觉，对吧？很像奇多。我看一下，8块9新币，5945。那不好吃是不行的。给大家看一下，这是我们的炸鸡，是他们的招牌。上面好像撒的是跟我们芝士球一样的粉，它是一整只鸡哦，哇哦，太爽了吧这样，开吃喽！我拿到了一块小翅膀，好烫，看，哇哦，好脆，好脆好脆，然后里面汁水很多，哇，我的粉掉了，哇，这个鸡好多汁啊！刚炸出来的，非常嫩。这比较可惜的是他们没有啤酒哦，这炸鸡真的巨好吃，主要是他们外面那个粉，那个酱太香了。给大家看一下，这是我们昨天买到的草莓味的芬达，口感确实很像那个。草莓味的梅林，我就不知道是什么部位，还有鸡软骨哎。这2个放在一起很好吃的。这白色的不知道是什么酱。美乃滋。酸奶酱吧，你看，真的很多汁，能挤出汁水来的。它这鸡有3种版本，
我们这个点的是全鸡的，然后还有一只就是只有翅膀的，第3种就是没有骨头的。我觉得有骨头这种就是啃起来会更有意思一点。这一份鸡一家子吃满撑的，它是一整只鸡哦，哇哦，太撑了吧这样。Give me that sunshine, sunshine. Give me them good times, good times. Nothing but good vibes, good vibes. Give me that sunshine, sunshine. Every day is a new beginning. Every day is a gift to hold up. My little body. Everyone has a way to carry. Everyone has a soul, so let it shine. Don't worry about the clouds, 'cause when the skies come out, give me that sunshine, sunshine. Give me them good times, good times. 新加坡的夜也慢慢的暗下来了。今天晚上去吃一个螃蟹，也是这边的特色。它在唐人街里面。有海鲜螃蟹王。这家店生意是真好，现在7点钟，那个里面已经全部坐满了，然后这些外场也几乎没有位置了。我们现在是跟人家拼桌才能有位置坐下来吃，然后这边也蛮贵的，它螃蟹是按时令算的，1公斤在100新币左右。这个就是我们点的麦片蟹。他们炒的属于味道比较淡的，就只有一点淡淡的麦片的香味，基本上是吃虾的原味，虾都给你开背了，所以吃起来很方便。一共6只虾，我尝一下这个头怎么样？里面的黄好像已经被抠掉了，你看是空的。我们点的辣椒螃蟹也来了，然后这个酱汁看上去很粘稠，看看这个脑壳里面有什么，空空如也的小脑壳。这个酱汁是甜辣的，但是辣度好像有一点点的。螃蟹个头蛮大的，而且里面肉也蛮多的。看来这个辣度对小朋友来说还是蛮大的。哇，这酱汁很鲜，我看好多桌都配了那个炸的小馒头蘸这个酱汁，但是我们等一下还准备去吃甜品，所以还是有点热。我去，钳子里面还有点烫，不辣，里面不辣，直接拿来吃吧。我刚刚说这边用的是什么蟹啊？蟹啊，分少一点好了。这是什么口味的？哇，好烫啊！看，这肉超级多。吃完辣椒炒的，然后再吃这个米粉的，会感觉比较清淡一点。先来尝口汤，好像有点奶香味。这粉很滑，咬上去也很 Q 弹。
汤头还是很浓郁很鲜的。啊，哇，这汤真的鲜，里面还有点蟹黄，有点微苦。蟹的黄是不是都有点苦的？就2个螃蟹，我相比之下，我个人会更喜欢这道米粉，螃蟹的鲜味会更足一点。这个的话，主要还是酱汁的味道比较明显。看这个腿肉拆的怎么样？巨漂亮，超大。这个就比较费时间。最后一共吃了283新币，折算成人民币的话大概是1500，还是蛮贵的。但是我觉得体验很重要吧。哦呦，这边打球的人不少嘛。吃过呀，就是量很多的呀。但是我在部队里面没有吃过部队火锅。哦，我看到了，有只有老树。哇塞，看这么多，都是他们一天的削掉的那个榴莲吗？这个是猫山王的甜品，然后这个是慕斯，然后加了 shot， 我也不知道 shot 是什么东西。是酒吧？不是。然后这个是榴莲泡芙2个起手，3个甜品一共是27还是28，我记得。哎呦，底下的心。哦，它里面是真果肉哎，我以为是榴莲果酱而已，而且它的泡芙壳很脆，是吧？很好吃。这青色的不知道是什么东西。这底超好吃，刚卷上奶茶的底。再来尝一下猫山王，哇，好糯，好香。好吃。再尝一下慕斯。慕斯这上面呢是那个榴莲果肉，吃到嘴边很滑，但你嚼上去的时候能感觉嚼那种很小的冰。新加坡这边不是很热吗？吃些东西真的很舒服。他们那个员工衣服后面写4套古吃。啊，就是老树榴莲，就是有一点点微苦。哦，还好，我吃了一个，我感觉没有吃到苦味。哦，对，底下这个是椰浆底。哦，我想起来，就是像那个椰浆拿铁。我觉得这碗东西好好吃，就是层次比较多。就是相比之下，慕斯会比那一碗汤就感觉更稠，但是慕斯的榴莲味会更浓郁一点啊。我觉得做这种不管是榴莲甜品还是其他的水果甜品的人都特别棒。怎么说呢？你就到任何一个地方，它一定有特色的水果。这个水果呢，其实哪里都买得到，但是它做成甜品就很特别。这个就是你在外面品尝不到的。你说我买个榴莲，我也可以空运过来。对不对？其实我们在国内也能吃到很多，但是甜品的话，你就只能在当地吃，这就是我觉得不一样的地方，很特别的东西。好了，甜品也吃完了，那差不多又到了睡觉的时间了，那大家早点休息吧，记得给我1键30哟，明天见了，拜拜。